再给全部人说，我就一句话，我的18岁不能没有你们。在8月份之后，就可能会经历是很大的分别吧。很不幸的是，我生日是在离别之后。我就希望18岁就是大家都还在，因为我就是我不知道说什么现在，因为我就是因为可能从小比较缺爱吧，可能所以说很注重集体。就是怕失去这种集体。就不想经历这种分开的感觉吧。但无论什么结果，到最后也都会分开啊。